本应以维护市场稳定和安全、保护投资者的合法权益为主要职责的美国证监会，为何在过去数十年里的每次金融危机中都完美的与最终导致金融大风暴的大事件擦肩而过，反而金融风暴发生的频率和规模，以及对全球老百姓的危害却是越来越大？数十年中 SEC 的无能跟不作为很难有合理的解释，同时期我们反而是目睹了中共国的企业不断的在美国的证券市场步步为营，不断的深入美国金融体系的骨髓之中。上周刚刚发生，习子皇下令发起的以搞垮美国金融体系的超限战进入了实质阶段，即对拖垮美国银行的戏隆重地拉开了大幕。美国硅谷银行应声而落，破产，被 FDIC 接管，一场全球性的金融大风暴开始了。SEC 作为美国负责维护证券金融市场稳定和安全监督工作的机构做了啥？答案是 SEC 什么也没干，什么预警信号都没给。那么 SEC 在中共对美国发起的金融超限战中的不作为算是个什么角色呢？最后来盘点下过去10来年时间里劣迹斑斑的 SEC 的违规行为受到了的哪些惩罚。2012年 Alan Stanford 案件中，路透社发现 Alan Stanford 至少向8名前 SEC 官员和其他执法官员支付了法律咨询或调查服务费用，最终 SEC 被美国联邦法官处以高额的罚款。2013年 Mark Cuban 的内幕交易指控中，法官批评了 SEC 在案件中的不当行为，包括隐瞒证据和对 Cuban 的律师撒谎。最近发生的2020年，美国政府问责办公室对 SEC 处以$100万罚款，因 SEC 未能妥善保护美国公民的敏感财务信息。